这若无出来吼，我那是一款病。这佛法有足侪重点，这无讲着是袂使的。这个执着，确实你的病已经完全无了。所以耳鼻舌身意亦复如是，若眼灭，习跟末，再来，那就是什么？苦生则灭，病则习，死则末，拢消失。耳鼻舌身意亦复如是。所以佛说此经里面，就比丘无我所说欢喜奉行。这个耳鼻舌身意亦如是说的，是在讲啥？六界，六界要有消息，眼界、耳界，这戒是什么意思？戒就是业种，还有咩？或者是吼，会予咱散乱的这个戒吼，爱有咩？因为伊会甲咱个清净心。明心，跳这六根跟六尘，